女性出现打呼噜呢，有以下几种原因。第一种呢是身材过于肥胖，当出现身材过于肥胖的时候呢，会由于肥胖挤压气道，出现气道狭窄，出现睡觉打呼噜。第二种情况是由于鼻腔的疾病，鼻中隔偏曲、鼻甲肥大、鼻息肉等等，由于它们引起了鼻腔堵塞，出现了打呼噜。第三种情况呢是咽腔狭窄，当出现扁桃体肥大或者舌根后坠的时候呢，可以出现由于咽腔狭窄而引起睡觉打呼噜。那么第四种情况呢，是由于和雌激素水平的下降有关系，比如在更年期的时候，由于雌激素水平下降，那么会引起咽腔黏膜的咽腔的松弛，肌肉松弛以后呢，也可以引起睡觉打呼噜。第五种情况那就和年龄有关系，当出现到一定年龄以后，更年期以后，由于全身的肌肉的紧张度下降，那么也可以引起咽腔它的肌肉紧张度下降，肌肉紧张度下降以后呢，也可以出现睡觉打呼噜。